最要命的是，你明明想努力，想要爬出这黑暗的环境，但也只能眼睁睁看着自己越陷越深。他会和我分手，然后 say no no， 我也不会在意，还会舔口口。喝着奶茶，我毫不在意，我继续我的生活，不管你在哪里。分手，然后 say no no， 我也不。何为初衷？梦想未来金榜题名，可否具体？晚睡早起努力学习，可否再具体？想追上你。一分钟可以用来做什么？一分钟可以跑完400米，写70个字，12个单词，速读500到600字的文章，浏览800字的新闻，可以心跳68下，键盘打字80个，跳绳120下，蹬自行车144个，可以改变一个人的心情，错过一辆公交车，想通一件事，爱上一个人。所以就不要再想来不来得及，考不考得上了。时间不是解药，但解药都藏在时间里。不要对我说再见，一句再见就结束这一切。能否不要说再见，你的再见说的是一场与别人无关，是自己发动并且针对自己的战争。所以还在咬牙坚持的你，还对命运有要求的你，请不要泄气，因为你今天的日积月累，早晚会成为别人的望尘莫及。只有朋友之间才知道，要永远好好守护一座安好，让我们因为我们一直都是朋友吗？我们只是朋友，一滴滴累积，无力的。哎，想要谈个恋爱，想要对你表白，抱你前光，偷偷看你现实动态，心里满满期待，希望没有意外，对你崇拜，活下你女神的姿态。
是很温暖，同学之间的寒暄，拿着课本抄作业，怕书上的看一眼，现在想起来会不会觉得很亲切。我只想要拉住聊天，好好的说声再见，不要老是觉得想去休息。